OK， 好，这样看起来比较像。好，黄色部分是我会改变的，那这结构是不变哦。这题目啊、不、一堆是不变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来看哦，这一题要怎么计算。这一题的答案我有写上去了哈，然后完成这个表格。表格呢，这个 router 基本上 router 不用设 gateway， 因为 router 要转送的部分呢是交给 routing table 决定 ，router 自己肚子没有 routing table， 我们期中考过后就会讲 router 的 routing table， 所以他们的预设匝道4个叉，那其他的 PC 终端使用者都要来判断往内往外以后，把往外的封包送给匝道，匝道呢就是离它最近 router 的角位，所以这3格呢，分别就是这 router 的那个 FA Ethernet的 IP address， 然后是多少呢？我们再说明啊。然后我们往下看，首先第一步要算出每个网段需要多少个 IP 位置。第一个网段它支援180台主机，这是题目给的。180台主机加头加尾以后，我们有182个 IP 位置，需要你就从2的1次方开始数，可以数到2的8次方。大于180的那个数字256就可以算出来。然后呢，8呢就是我们的子网络遮罩要拿来用哦。全长32，你尾巴拿去8了以后，你用斜线24来当它的子网络遮罩。然后实际位表示法呢，要用256去减最后一码的数字，256减胖度256，所以是0啊。所以斜线24是3个25，这件事没有问题。第一个网段搞定了，你支援180台，我就是这样算。第二个网段支援126台，加头加尾变128台，2的7次方刚刚好128。斜线表示法呢是斜线32减掉你的7次方是斜线25，直径位表示法最后这个数字256去减掉你的胖度128，以后是128，所以斜线25的实际位表示法就2525252128，依照这个方法去把它算出来哈，把每一个网段算出来。接着下来第二步非常容易的，你就是把你刚才做的网段胖度从胖到瘦一路路排下来。题目给你的 IP address 就是第一个网段的起点啊，第一个网段起点22200啊，第一个网段起点，你就开始照着排。第一个胖度256。你会把这最后一码加256，发现呢256要进位，加256以后呢变成1.0，然后呢你的大小呢第二网段大小，题目上面有算到胖度是128，加下去以后变到128去啊，所以以此类推，你就知道网段的起始 IP。那起始 IP 呢，我在表格里面写法比较方便哦。你的上一个网段的最后一个 IP 就是你下一个网段的起始 IP 减1，所以这个1.0的减1变成0.255是最后一个，可是可用 IP 最后一个是不能用，是广播，对不对？0.25在这里，前一个在这里哈，0.25在这，所以可用 IP 是什么？从比第一个起点大1号。比终点小1号，这是可用的范围，从点1到点2554，是这样。一个把这个表全部算完了，排完了，那就是最后一关了哈。依照题意，你要去找到这个图里面呢有几个网段，这个图里面的网段，我们叫我的笔出来一下，因为这边开始要计算了，笔出来了。这个 router 呢有几个角代表几个网段，所以这个 router 有一只角，我们画出一个网段；这个 router 一只角画出一个网段。switch 不要管它 ，switch 在我们现在 CCNA 1里面看到把它当透明人一样，我没看到。然后2个 router 之间对拉的有一只角，这边，所以这边有3个网段，3个网段我们刚才题目算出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4、5、6、7，有7个网段。分别起点、终点都算出来了，那谁是谁啊？不知道，所以你要去找题意，看看呢这3个网段分别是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的第几个网段？那我们就去找题目咯。回头，题目在这里写的。好，第一个网段为现有学生类，支援180台。它接在 R2 Central 的 FA00， 所以我们记得1在 R2 Central FA00， 回头 R2 Central 在哪里？把它找到来。
R2 Central 在这里。R2 Central 呢，它有2条线，哪一个人是 FA00？这件事要同学在判断的。首先，这2条线的颜色不一样，一条是红线闪电，一条是黑线。Face Ethernet 呢，基本上它是接一般网路线。这红色闪电呢，它代表是 Serial 线，序列线序列线呢，一般我们分成 DCE 和 DTE 2种。所以刚才讲的第一个网段在哪里？就在它的 Face Ethernet 这条线上面，所以1号网段在这。1号网段在这，你就找到这个网段了。这个网段里面有3个人的 ID 要决定 ，Router 的角位 ，PC 2个 PC。刚才这个透明的还是不要管它，我要决定这3个角位。第一个可用 IP 的范围呢，我们刚才有算出来，从这里到这里，点0.1到点0.254，然后这里面总共有254个，我要抽出3个分给这3个人。然后怎么抽？一样要去找题目。不能选。题目也有交代。题目呢交代什么？交代 PC 的部分 ，PCEA、PCEB 使用前2个 IP 位置最小的2个，所以我们就回头去找最小的2个。就在这。不科学。点0最小，点0.1最小，所以1A 呢是点0.1。那第2小的就是点0.2。题目有给这个给这一只 router 的角呢是用最大的 IP 点0.254。好，你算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刚才题目有讲说。这个1A 你要把 IP 给他，还要给他什么 gateway？gateway 呢，你就往上去找离它最近的 router 的角，发现就在这里，所以它 gateway 是多少？点0.254所以答案就可以填完了。这个 PCEA 的这一行我们把 PCEA 这一行填一次给同学看。PCEA 答案表在这里。PCEA IP 位置前面的照抄22.22.0.1，子网络遮罩是3个255。你这边不要给我写斜线一般我们设定子网络遮罩的时候都是写数字3个255.0。它的预设匝道呢，就是它离它最近的 router 的角位，离它最近是 R2 Central 的 FA00，那 FA00是点0.254，前面22我不写了你这边就照抄22.22.0.254。1A 长得这样，1B 这2个答案会一样，子网络遮罩它2个人一定一样，他们2个 gateway 一模一样，这2个上下一定都一样，然后再来是什么呢？再来是 R2 Central FA00的子网络遮罩，这3个界面在同个节点以下，所以这3个人的子网络遮罩要一模一样。这3个勾的地方是一模一样的，因为它在同个网段。其他的部分以此类推同学可以下载来看看。然后这就是我们期中考要考的算 IP。